生之年娶到我。苏太太，谢谢你。我看看。来，二位看镜头啊。先生，麻烦笑一下啊，笑一下。笑一下，笑一下，嗯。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你不开心啊？笑一个。好，来，准备看镜头，三、二、一，茄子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婚姻法》规定，一旦取得结婚证，你们就确立了夫妻关系。宋青春女士，苏之念先生，你们是自愿成为夫妻的吗？不用着急，先考虑清楚。不用考虑，我是自愿的。我也是。恭喜两位成为合法夫妻，希望在未来的岁月里，你们彼此珍惜，相亲相爱。谢谢。领完了，请我吃饭。行，我们俩还要办点事儿，明天的吧。嗯，明天见。苏先生，傻了什么呢？结婚使我快乐。苏先生，嗯，以后你可就要在我眼皮底下过日子了。苏太太，以后也请你多多指教了。走。哦，我的药落在后备箱了。那我去拿。走吧。嗯。青春的爱情终于要对你说明，你故意撒娇的游戏，你温柔讨好的言语，抱着执念的真心就要被你占据，是你在人海之中遇见三生有幸遇到你，有生之年娶到你，苏太太，谢谢你。幸福的约定。